原标题：关羽被困死在麦城，刘备的干儿子刘封为什么没有出兵营救？有人问：关羽被困死在麦城，刘备的干儿子刘封为什么没有出兵营救？下面就来详细介绍其中的原因。第一，情势所逼，不能出兵。史书上说封达此以山郡出腹，未可动摇，不成于命。这是当时刘封孟达驻守东三郡的真实写照，而并非见死不救的借口。当时东三郡刚刚投靠蜀国，民心并不稳定，三郡里面的上庸、西城两郡被申丹、申以兄弟把持，申氏兄弟长期盘踞在上庸地区，货真价实的地头蛇，投靠蜀国只不过是迫于军事压力，实际上对于三国战局他们还在观望状态，谁也不想拿自己老本为刘备卖命。刘封孟达实际能掌握的只有三郡中的房陵，如果这时候赌上全部身家出兵营救关羽，结果有可能是人财两空，关羽没救成，自己丢了根据地，所以刘封不救关羽也是没办法的事儿。第二，刘封恨关羽。三国演义里面讲得清楚，廖化突围找到刘封搬救兵，刘封和孟达商量，当时孟达就说到力量不足，没办法同时抵抗东吴和魏国两家敌人。刘封说，道理我知道，可是关羽毕竟是我叔父啊。这时候孟达笑了笑，告诉刘封，你拿关羽当叔叔，关羽恐怕未必拿你当侄子吧。于是讲出了一件秘密，当初刘备立刘封为义子的时候，关羽就不悦。后来刘备也曾想立刘封为太子，征求诸葛亮的时候，奸诈的诸葛亮自己不表态，把皮球踢给了关羽张飞，说这是家事，关张可以。以诸葛亮的智商，早已算到关羽会反对。果不其然，关羽否掉刘备建议，同时劝刘备把刘封赶出成都。孟达说，这些事情人人都知道，难道将军你不知道吗？刘封听后第二天就找借口让廖化滚蛋了。之后关羽自己作死，赶走劝降的诸葛瑾，被吕蒙施展连环计轻松活捉，孙权要狠他做儿女，亲家也被他大骂，最后害得儿子跟他一起掉脑袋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